我是这样子想，我是求了洗金刚哎，你知道吗？我每天在求洗金刚。Om Deva Biju Vajra Hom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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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Vajra Swaha。我每天求洗金刚，叫西雅图不要下雪。这冷还是很冷啊！这边有下雪 ，North Bend 这边下雪，西雅图都没有，就散一点雪花而已，散一点雪花，有一天散一点雪花，再来就没有了。我求洗金刚，我知道这个彩虹雷上是有一尊洗金刚，很大尊的，在那2楼半的房间里面有一尊洗金刚。Deva Biju，因为他的手掌上他的手上最上面的拿着太阳，一个拿着太阳，一个拿着月亮，他是操控所有的天气的。只要跟他求，他都会应。昨天不是刮大风吗？很大很大的风啊，人都可以吹走的。我求了洗金刚，今天不可以刮大风。-6度，山上飘雪，山上都是雪，整个山彩虹山庄附近的所有的山全部都有雪。今天也没有下雪，还出太阳。